好，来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哈。那么我们接下来讲 BJT 的 CC 啊 ，BJ 的 CC 主态啊 ，CC 主态哈。那 CC 的主态，它是我们的形容词里面的哪一个女生 ？CC 就是所谓的谁？富婆。他们叫做富婆。有钱，那你娶了她，少奋斗多少？30年。好，但是你的成就不会比她大。好，那么我们开始来看哦，我们从这边看进来的 I 等于多少？再来。从这边看进去的谁 ？R 是不是在这里了？对不对？对的哈。好，那么我们第一个 R 等于多少 ？R 等于多少？600并联300，再并联谁？这里看进去的店主叫做谁 ？I 不让。好，那600跟300并联答案等于多少？200。那 I 不让等于多少？是不是他加他？可是这里店主放到几倍？1加贝塔倍，所以这边等于多少？2K 加上多少？200K。所以我们近乎等于多少？200。近乎等于多少？100K。所以我的 I 输入主态变成多少？100K 欧米，大还是小？算大。好，再来第二个也是一个陷阱，叫做 R 等于多少？再看店主，来看过去店主等于多少？1K。加什么？加 R1 吗？咱这看的店就是1条、2条、3条，但是第3条是怎样？电流也是断掉了。啊，这看给店主 E 端到 B 端的店主是谁？谁？小的 R1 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近乎值答案等于多少？R1，为什么？R 派等于2K， 那 R1 等于多少？除以1加贝塔，啊贝塔是199，所以2K 除上200，答案等于多少？10欧米，对不对？对。了解哦，我特别跟你讲，这个就是它的陷阱。好，再来第3个 ，AV 等于多少？看到 AV 在哪 ？VO 在哪里？刀子就勇敢的把它砍下去了。VO 几加？那这里叫做多少？全部分之多少？下面怎么说叫全部的下面？看好，这里电压叫做谁？电压啦。这里电压叫谁 ？VI 的电压是不是一个电阻、2个电阻的什么分压分出来的 VO 在这里？我讲的基本电学的分压而已哦。小讯号就是分压，我会讲一遍。这叫 VI 几加呢？你把 I 几加，你各个的还有你的在这里，你分出来就在这里了。所以是这里电阻跟这里电阻的什么分压而已。要不要小讯号？有够简单呢，听有无？所以全部你报的钱是不是你分出来就在这里了？全部分之下面，听有无？但是你的钱绝对比你老爸少，所以叫做全部是多少？小的 R1 加错。哦，好，那么我到这里叫做1K， 再划给电阻叫做谁？小的 R1。那也可以有2种算法，你说这里电阻加这里电阻叫做 R 派，再加多少？1加贝塔的谁 ？R1 分之谁？1加贝塔的 R1， 这是一种算法，或者用成什么？我这款电阻叫做谁 ？R1， 可以写 R1 加上大的 R1 分之谁？大的 R1， 2个有没有一模一样？有。有感换不？
我全部上面下面除以1加贝塔，砍掉，这里除以1加贝塔，不就是小的 R1？ 对不对？你要知道这里的电阻要怎么办？这里的电阻要乘上1加贝塔倍，要不然就把你的电阻除以多少？1加贝塔。好，所以这里的算法算出来答案等于多少？答案等于多少？啊，不用算了啦，这叫叫10欧，这叫谁？10欧姆10欧姆跟1K 分之1K， 答案等于多少？1000嘛。不对，错了，这个值近乎等于多少？1嘛。10欧姆加1000分之1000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会发现到，你娶了一个有钱的富婆，你的成就一定比她小。不管怎么样，你一定比他小一点点，有没有骗你？不啦哈，我以前是这么跟你讲。对。你的增益，你的放大倍数绝对不会比他大。再来，但是有一个好处，你少奋斗30年，怎么说呢？我们来看一下 AI 的算法 ，AI 是等于谁 ？AV 乘上谁 ？RL 分多少 ？RI， 所以 AV 等于多少？1倍。但是我的 RL 等于多少 ？RL 是1K 呢，那我的 RI 是100K， 所以我的放大倍数等于多少？100。我的放大倍数是100。那你有没有发现到，我娶了富婆，我的少奋斗100年，我的电流放大了，但是我的成就我的 AV 一定比他小。再来，这里你有看到有反向吗？没有。为什么没有反向？很简单嘛，全部在这里，你分得了在这里，他加他分之他而已，根本没有一点反向。我是用基本电学的分压就可以把它算出来了。这个叫做西西型，西西型叫做富婆。那西西型它有一个很大一个好处，我问你，它最大的好处在哪里？你来看到它的 RI 大 ，RO 就小，我的 AV 小，我的 AI 就大，合理吗？小就是最小，大就是最大的，对不？对。但是我是 C1中等美女全部都是中间的。那 RI 很大，可以怎么样？很重要，它可以适合做什么？适合做什么？有人知道吗？适合做什么？你娶了一个有钱的老婆，你出去可以怎么样？去公关场所，你会不会带她去？一点出来，你为什么？老婆有钱，你出去不是坐 BMW， 是坐什么？玛莎拉蒂的跑车，对不？出去的不是去什么巴士？我们不是去85度 C 喝咖啡，但绝对一定去星巴克，对吧？所以适合做什么？阻抗匹配嘛。这种娶了那么有钱的老婆，去哪里都很好，叫做阻抗匹配。什么叫阻抗匹配？被看批评拢无问题嘛。你看，我就是这么有本事，你看我的成就那么好。我这辈子最大的成就是娶了有钱老婆，对不对？所以适合做阻抗匹配。什么叫阻抗匹配？我的输入电阻很大，我跟你并联，你是第一级，我是第二级，我第一级跟第二级连在一起的时候，假设你的输出是10欧姆，我是100K， 我100K 跟你10欧姆连在一起的时候，我100K 连你10欧姆，我跟你并联之后，会变成怎么样？我会不会影响到你？会不会连累到别人？不会，绝对不会到连累到别人。所以它的输入电阻很大，很适合做什么？阻抗匹配。什么叫阻抗匹配？它的电阻跟别人合在一起，绝对不会去影响到别人，叫做阻抗匹配。这样了解了吗？了解。再来，它什么很大？ 它什么很大 ？AI 很大，叫做电流放大倍数很大，适合做什么？达林顿，
适合电流放大电路。电流放大电路就是像达林顿电路。什么叫达林顿？达林，什么叫达林？亲爱的，如果你交了女朋友，女朋友去哪里，你很喜欢跟着去哪里？为什么？如影随形，你去走我就对你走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爱他啊，这就是电流放大电路叫达林顿电路。达林顿电路。好，所以我今天把 CC 也讲完，所以你要记得哦 ，C 是什么？富婆有钱的女生，她的优点是怎么样？适合做什么？阻抗匹配，因为她的输入电阻很大。再来，你娶了她，你的成就一定比她来的小，所以你的 AV 比她来的小。但是娶了她，你可以怎样？少奋斗30年，所以那个什么电流放大倍数就可以放大很大。电流放大很大，适合做电流放大电路，也就是所谓的达林顿电路，就是那个什么音响的后级放大，电流可以把你放大电路，这样了解了吗？好，那我们 CC 讲完，接下来下一次我们就要讲的谁 ？CV 主态了，这样了解了吗？好，我们今天上课到这边了，谢谢各位。而且。